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蒋迪斯。今天呢，是我搬到新家的第一天。那刚才就是经历了整个搬家，超级无敌累。可是虽然很累，只要一进到这个房间，我还是觉得心情超好，因为我现在这个房间是之前那个房间的可能有一倍多大，就是很大。而且价钱只差了3000日元，虽然说就是我的新家里面就是只有我之前的一些很基本的家具啊，就是只有床架跟柜子、书桌，但还是给大家看一下我的新家，我们一起走吧 ，Go！ 这个门呢是蓝色的，那我们要打开进去喽。哦，我的房间其实整个都是以白色的基底，那一进来先给大家看一下我的全图。全图是长这样子，超级无敌大。一进来右边的地方是鞋柜，那鞋柜上面有个很空的空间，我想说之后可以来做个装饰啊什么的。然后下面鞋柜打开一长这样，其实我觉得这个还蛮不方便的，因为我之前住的房子可以放很多很多鞋，这一边的鞋柜可能鞋子就可能放比较少。好，那然后一进来的话呢，左边是这个，左边就是这个厨房，超级漂亮。就是我家整个都是咖啡色的，然后这边的话就是可能到时候我会放个冰箱啊、微波炉、烤箱什么什么的。那给大家看我的厨房下面这个有超多的收纳空间，收纳空间超级重要，因为我发现后来有很多锅子啊什么的都会没地方放，就是下面就可以放很多东西。然后这里呢，我是想说拿来放一些餐具啊什么的，有看有。我去家具行看一些还蛮漂亮的收纳的东西，还蛮期待的。然后左边这边呢，打开也是，它也有空间可以放东西。然后是这种瓦斯炉，因为我当很向往一种可以这样子炒的炒饭，因为我之前住的地方是 IH 炉，就没办法这样子炒饭，就我当就一直有点在意。跟大家讲一个我自己非常非常就是喜欢的点，就是他们这个水槽这一种，它这个超级无敌好清洁的感觉。因为我之前住的地方它有点像是网子那样超难清，而且很容易会有臭味。然后厨房结束了呢，往右边就是厕所啦。厕所的话也是这种拉门把它拉开，我这次挑的是干湿分离的，一进去之后也是有一个很大的洗面台，我很坚持一定要这一种洗面台，因为我很想要在上面放很多保养品啊那些东西。然后右边呢是放洗衣机的，因为洗衣机现在还没送到，所以就是还是空的。然后右边这边打开就是厕所啦，开灯，厕所就是长这样子，超漂亮的。然后厕所往左边看呢，这边就是浴室，开着灯。开灯之后呢，也是一样，就是有浴缸的，对，泡澡就是非常重要的事情嘛。然后就是这个有我之前没有的东西，这个超棒的，就是它可以设定那个泡澡的水温，它自己会像这样子会跳出来。那我们这边有分两个，右边的这一个呢是浴缸的水温，它会帮我们放40度的水出来。那左边是42度的水温。就是这边的这种莲蓬头啊的，他们是跟浴缸是分开算的，我觉得超级无敌方便。然后温度呢，当然也都可以自己调啦。我这个是我一直很向往，可是一直都没有的东西，所以超级期待用它。今天就来泡第一次澡。浴室出来之后呢，就是这个别上客厅的东西啊，现在被我堆满了这些很多杂物之后，但是预计就在这里放沙发什么的，这个空间也超大。其实这样，那光是这个 living room 呢，就已经比我之前的房间还要大了，就知道我之前的房间其实是真的还蛮小。然后这边那个小角角，它有一个很大很大的收纳柜，这个收纳柜超级深超大。看我打开之后，它里面可以放我这个行李箱，很大，是28寸的还是29，忘记，反正是很大的行李箱。它还可以放一些就是我的摄影道具啊什么的，上面还有就是柜子也可以放东西。这个我还在想要，其他还要怎么用来收纳，到时候再来买。然后这个客厅结束了之后呢，就是这边，它这个还有进去一个是主要的睡觉的房间吼。然后这个有一个很棒的东西，我拍给大家看，它是可以用这样子拉门把它隔开的。
然后我现在拉门都关上啊，这个就变成是一个专门睡觉的房间。当初文章就是说，要是有这个的话，就是有，要是我们两个吵架了，就是有一个人可以睡客厅，然后有一个人可以睡房间，这样子就。然后这个呢，就是睡觉的房间啦。那这个也是我之前就是用的单人床，那时候新的床会送到，再把它换掉。其他就是目前都没什么家具啊，但是我觉得这个是白色，就是超大超漂亮，而且连这个客房都比我之前的那个房间还要大，而且它这里也有就是很大的收纳空间，我打拉开给大家看。我想看，大家看它这个收纳超级无敌深，我只能躲进来看看，有办法照到让大家感觉到这个收纳有多深吗？看我的手，我的手这样子伸长了之后都还没完呢，我的另外一只手也可以伸长，就知道这个收纳有多大。因为其实我的衣服算是还蛮多的，然后之前就是我的衣服算很多，可是我又不太会收纳，所以到最后变成我都在穿一样的衣服。那就想说，就是如果这次有一个这么大的收纳空间的话，我要去买一个那种小柜子啊，然后再整理一下，看怎么放衣服。之后就希望可以拍更多的穿搭，比较会换穿衣服的风格啦，不然我都是穿同样的鞋，很懒。然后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，我们这个家有一个很棒的地方，就是窗户超级多。我跟大家数一下，总共有几个？第一个，然后走到这边，第二个，然后再走到刚才的那个客厅哦，就是第三个。然后呢，是厨房。厨房旁边也有一个哦，总共有四个窗户。那为什么就是我们要有四个窗户呢？因为我之前的影片就是因为我的灯光啊光线整个都不太好的关系，然后房间又很小，又只能坐在那里拍，然后就常被大家说光线不好。其实我有买灯，大家有看到，就是其实我是有买灯的，可是可能因为我的灯买的是比较便宜的东西，也没什么效果，还曾经被别人说像是在看鬼片的那个蓝光。然后但是我还是有在用，只是说没有什么效果。那就想说，如果要住新家的话，一定要住就是光线很好很好的地方，所以我们就选了这个总共有四个窗户的那个房间。那我就来转一圈给大家看我的房间，真的是超级无敌大的哦，超期待！我觉得这个地方我一定会住很久。但是呢，这个房间就是它其实离车站并没有说很近，但是都比之前的地方近，因为其实我之前住的地方是。真的有点太贵了，因为它是新盖好的房子，然后就是有两道锁，比较安全啊什么的。然后因为我之前住的那个房子是离车站走路差不多要走15分钟，然后就是日币要81000日元，但是这里呢就是只要日币84000，然后走到车站差不多走7分钟8分钟，就是比之前的还要少很多，等于是1/2的时间啊。整个环境下来，我觉得我比较喜欢这个地方，所以现在超级期待家具送到，要继续采买家具。那等到呢，我之后就是等到家具送到了，然后看起来房间感觉有点装饰的感觉之后呢，我再拍一次影片给大家看哦。那就请大家期待。那如果说呢，你喜欢我的影片，还是有想要知道其他资讯的话呢，都欢迎你在下面留言告诉我，然后按个赞让我知道，我就会拍更多这样子的影片哦。那如果说你还没订阅我的频道的话呢，都欢迎你帮我按一个订阅，然后按下铃铛，接受最新的通知。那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チャンネル登録以外のおすすめの動画はこちらです。